三级的部分，我们在那一天啊全升级的时候，同步将这个时间是延长到6月8号。23号上午，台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防疫记者会上，陈宗彦这番话让所有看电视直播的人都超傻眼，担心疫情是不是有更大危机，三级警戒要从5月28号延长到6月8号。因为现在停课是到5月28，是是是，所以6月8号这个数字，这一点我们等一下确认一下，好不好？被记者追问后，陈宗彦似乎也发现有点问题，于是乎等了2分钟，重新获得了这个答案。三级的部分是到五月，目前的时间是到5月28号。啊，当然疫情我们都还是指挥中心这边会去做一些滚动。这是不小心讲错，还是不小心说漏嘴？台湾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23号下午这么说。就我们现在是三级警戒是在持续中了，好，那根据疫情的变化，我们才滚动式的调整。不过陈时中的这场记者会，外界更关注的是他22号首次提出本土新冠确诊案例校正回归后，23号是不是还有新状况。287例的本土，那还有另外有170例校正回归的案子，那这些等于是457例的案子，这都是本土的案例。外界担忧这些病例数的延迟公布可能会造成防疫空窗期，人民跟政府一起合作才能够达到抗疫的效果。当然如果时间落差越大，当然这个就会造成的一个空窗会越大。但是我们现在努力把这个空窗减低来。呼吁台湾民众配合防疫，只不过一次次校正回归案例，让民众对民进党当局的防疫作为打了一个大大的问号。